好，记得。姐姐抱哭中。好了，快点，穿外套，穿外套。不肯穿外套。你先穿，先穿外套，先穿外套。好了，先穿外套来。好了，先穿外套。老师让你穿外套啊。穿外套而已。哇，圣诞树啊！我先发圣诞树，你让我带回去吗？对啊，对啊。换妹妹抱哭。行哦。好了，哎，好了，上课了。好了好了。爸妈看了又心疼了。好了好了。不要，没有不要，快点。好了，跟爸爸爸爸拜拜。拜拜。好，那来。好，拜拜。妹妹炸裂了。好，拜拜。每次听还是很难过心疼。终于看到妈妈了。今天有妹妹了。有，昨天有大。今天大超。对喽。妹妹觉得委屈。啊，走。你干嘛要哭？你干嘛了？干嘛哭哭？嗯，淡定的姐姐。嗯。然后妈妈那个她自己。